不要再讲侯友宜没有努力了啦，有啦，金溥聪加入团队之后超努力的。你看今天他上那个唐湘龙的专访啊，我们看那个画面哦，他今天是完全有备而来。首先他换的造型，穿了蓝色的西装外套，然后戴了一个很有文青感的眼镜。他今天那个造型哦，很多网友一看到说，怎么有朱立伦的味道？真的很像，那个这样 style， 有那种深蓝精英的 style。在干嘛？他要对话的对象是深蓝嘛？所以刚刚原之远跟很多人都讲，就是说金溥聪跟侯友宜现在策略很清楚，要把蓝的拿回来。你刚才还是广播访问？有直播，有啦有。对，我只是说一般都是听广播比较多。不过我补充一下那个画面啊，大家想象力可能我觉得有点难想象。这个深蓝色的外套，然后。比较少看他戴眼镜，然后有戴一个眼镜，他偶尔会戴，但是今天这一套很明显跟平常侯友宜的穿着不太一样嘛。所以我就讲这是深蓝精英感。那刚刚讲的农民那个，我把它讲清楚一点哦。他讲他爸爸有农民证，是想说以前帮日本人当兵，懂修机械，变成国民政府之后去青岛受海军训，所以有农民证。这对谁讲？有农民证。对很多外省伯伯讲嘛，你有农民证，我有农民证，这当然是在跟深蓝的在沟通啊。那今天其实我说真的，侯友宜他现在真的就是要把深蓝的给拿到。其实前一阵子哦，他从参选总统到现在，尤其在这个礼拜以前，他一直没有回答的一个问题是什么？9·2共识。他在接受唐湘龙专访的时候啊，问他说：“很多人说你不接受9·2共识，你会委屈。”侯友宜他讲说啊，我不委屈，从来不委屈。其实现场是没有直接回唐湘龙问题。事后他有开始讲啊，什么两岸政策3大块啊，他讲接受合于中华民国宪法的9·2共识。说真的，我们懂的人就知道这是有讲跟没讲一样嘛。他在赵少康也是这样讲的。就中华民国宪法9·2共识就是没有9·2共识嘛，因为对岸不会接受你中华民国宪法。可是他开始在处理这些议题了，因为他要跟深蓝的处理，他要把深蓝的票拿回来，这第一件事。第二件事情。金溥聪，我们之前一直在讨论说，他到侯团队之后，他拿刀砍来砍去会砍谁嘛？那现在很清楚了，那个人家说打那个土拨鼠啊，冒起头打那个冒起头的那个就郑丽文，现在就是孤立郑丽文，然后让所有党内的人就看，你看郑丽文怎么可以这样？第一个正当性，你如果是区域立委算了，不分区立委，党中央说的算的，你居然可以讲这么大声。再来第二个，之前说要征召侯友宜，快的也是你，然后现在说要换掉侯友宜的也是你。当然会被大家围剿嘛。那这个围剿的效应出现之后，国民党当然对于侯友宜的异音就会减少。所以我的看法是，我认为国民党异音会一直存在，可是声音不会像之前这么大。侯友宜应该也不太会换掉。不过侯友宜现在面对的事情是，他对于他自己的选情民调状况不好状况底下，他怎么去解决？因为今天其实他接受唐湘龙专访，去讲出了说他觉得征召太慢这件事情，太慢提名这件事情，我认为是犯的大错了。因为我们了解就知道，国民党已经替他提早了。对啊，本来是说7、8月嘛，传出是7、8月，后来新北市也为了他提早到5月15，因为本来起码大概要到6月中，对不对？本来起码到6月中，就是因为本来是开议是总质询到6月底嘛，对，总质询为了他提前到5月15结束，对，5月15总质一结束，5月17马上提名侯友宜，这个量身定做已经帮他提前了1个多月。说真的，你再怪说时间不够，真的很不懂感恩呢。对了，你这样子，朱立伦作何感想？对不对？还有国民党的新北市议会党团为他冲锋陷阵，然后把时间往前提。我有一个疑问时期，因为赖副总统应该在8月份，不是说会可能去我们的友邦嘛，然后对，然后可能会过境美国，对不对？唐湘龙爆料啦，他说是这样，他说根据他了解，美方承诺赖清德只能有1场的乔宴晚会，而且呢，不能够公开。然后也没有任何的美国官员要跟他见面，不允许搞那个，比方说像是麦卡锡这种见面弄那么大。然后他说这一次呢，美方对于赖清德是再三警告，萧美琴去交涉公马不好。然后呢，他就推论说这次的待遇是非常的冷淡的。我不知道他是去问，对，我不知道他消息哪里来，因为我的了解是说。萧美琴的确有在帮忙安排，那也因为每一个要选总统的人，萧美琴都会帮忙安排。柯文哲上次去的时候，我们的驻美代表当然会安排，更何况赖清德他是现任的副总统，怎么可能会美国人避之唯恐不及？你把开玩笑。而且美国人如果要透过这一次的这个过境来了解台湾的总统大选每一个候选人的立场和态度的话。当然会透过这一次的过境，因为最方便嘛。就是说，当然我们来讨论新北市到底居住正义做得好不好？我觉得2点，第一个是法令，第二个是预算。
法令部分很清楚，就是说结果论啊，新北市是现在6都唯一一个还没有通过囤房税的县市。那当然，新北市政府好不容易后来推出来了，在新北市议会后来很可惜，就是还没有通过。那这件事情，我觉得这没什么好讲嘛。唯一一个没有通过囤房税的县市就是新北市，所以法令的部分我们比其他县市来得慢嘛。第二个预算刚才庭委员讲的完全正确就是说各县市，尤其6都的社会住宅，绝大多数的预算是中央来补助的。可是其实地方政府自己也可以编钱。如果我们去翻过去几年，尤其是侯友宜市长担任市长的时候，新北市政府自己编，新北市从1900亿预算有多少拿来做社会住宅？我说真的，不要讲趋近于零啊，跟其他县市比是非常非常少。去年在选市长的时候，我们也揭露相关的数字，就是做的不够多。那这个部分我觉得也没什么好讲，就是新北市真的做的比其他县市来得慢。好，来，因为还有一块庭委员是不是来做一个补充？因为我看到郭董蛮特别的郭董他不是在脸书上批评说什么都更危老的政策啊，然后说政府坑杀地主，根本不是呢，他其实是因为有一些地主可能跟建商然后遇到一些状况啦，可能有一些这个状况。可是问题是我觉得蛮特别的是，我们其实比较期待的这个居住正义，可能是无壳瓜牛的，可能是年轻人第一桶金先要买到房子的这一回事。可是呢，他的状况，我有一个说法，我觉得非常好因为郭台铭他要的居住正义是什么？是奢侈的居住正义，太奢侈了，真的太奢侈了。你要从第一层那结果没有，他已经跳到是地主的居住正义了这一块是蛮特别的。其实我觉得这个郭台铭也有一点在学柯文哲，就是说用语言式的一个包装侵入，对，就是说他现在讲说都更跟危老坑杀地主，大家不会摆在前面都更跟危老，而是摆在后面的坑杀地主。因为说真的，很多人根本不清楚说什么叫都更，什么叫危老，对，所以他就用这个部分，你看政府在推的这个政策就是坑杀地主，大家会把它二分法那我必须说，今天为什么都更跟危老是目前这个中央政府其实不论修法令或是在整个政策当中很重要的一个阶段，就是说，因为我们都是老旧房子，说真的，做这处一定是老架，人讲的就是危险住宅我必须跟大家说，危险住宅，那很多危险住宅它必须透过都更都市计划更新之后，它才能去重新再去做一个建设跟规划的一个处理，这就是比较简单。可是你说都更危老有多少人知道？其实郭台铭有讲到一个，就是说，你看你们的这个危老跟都更啊，都是在 focus 在这个单一地主跟饭店业者，错了。其实我们大多数的目前所申请的案子，都是我们一些小地主的部分，并不是单一地主。他就说你这个都是让大财团来坑杀地主，都用这样的一个言论，可是错的。我前2天刚好访问了花敬群，我短补20秒，就是说，如果真有这个郭董讲的坑杀地主、坑杀建商，请问？那应该会有烂尾楼啊，对，因为建商哇可恶，我被坑杀了，我不要盖了，一栋都没有。那怎么会有坑杀的问题？不管是危老重建或者是都更，其实他们都必须要签一个约，而这个约就是政府来作为一个第三方公证人，你地主进来，住户进来。建商进来，在政府的公证底下有一个定型化的契约，所以没有一方会担心说那你跑了怎么办那你怎么样怎么办？因为政府会帮你们按照这个契约来担任作保。那所以在这种状况底下，花敬群才会说。不是你这个郭董，你应该是没有搞清楚问题，所以你帮你写脸书的人他写错了。